2021法国驾照 Go 的 Husso 全部考题，由小口子陈皮带领大家一起学习，认真观看，用心记录，你一定能考过。J'ai raison de me rapprocher avant de dépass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1题，超车之前，我们有理由靠近这个大车吗？在双向的两条道，中间线右侧虚线，左侧实线，意味着我们有权利超车。但如果我们太靠近这个大车，会处于它的盲区，我们也看不见对方车道上是否有车从对面开过来，那时是不可以超车的哦。所以呢，不可以靠近。答案选择 B 选项。J'accélère. Réponse A. Je serre immédiatement à droite. Réponse B. Je ralentis. Réponse C. 22题，救护车的警报响了，同时呢，警灯也在闪啊闪，意思呢是它有任务在身，我们必须让行，所以 A 加速不可以选哦。B 呢，马上向右侧靠拢和 C 减速都是必须的行为，减速靠拢让行，这是遇到任务车的自然反应，所以我们选择 B 和 C 就对喽。Je suis concerné par ces interdictions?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3题，题中问我会受到这些牌子的影响吗？我们从上往下看这些牌子， 3.5 吨的车子限速每小时80公里，同时不可以超车，而我们的车子呢是 3.5 吨以下的，所以我们不受这些牌子的限制，应该选择 B, non. Dans ce tunnel, je devrais laisser une distance de sécurité de 100 mètres minimum si je roule à 70 km/h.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À 90 km/h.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4题，在这个隧道里，我的速度是多少？我必须留出来的安全距离至少是100米呢？右边的牌子显示告诉我们，隧道里限速每小时90公里，同时呢，安全距离至少要100米哦。所以题中问了，开70和90都是可以的，两个选项我们都选择 oui， 答案是 A 和 C。Lorsque ce voyant est allumé, il est possible d'installer un enfant sur le siège avant, dos à la rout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5题，题中问这个指示灯亮了，所以我们可以安放一个儿童背部冲着前方吗？答案选择 non。这个安全气囊的指示灯亮着，下面写着 on， 意思是开启。图中黄色的图标打了斜杠，它表示安全气囊开启了，在副驾驶这样安放小孩子是禁止的哦，所以应该选择 B, non。Le danger le plus important est en zone A. Réponse A. B. Réponse B. Je frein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6题，题一问了最危险的区域呢是 A 还是 B 呢？ B 呢，行人呢都在人行道上，而 A 呢是盲区，所以应该是 A 更危险些。题二问是否应该刹车呢？是的呀，这里交通情况复杂，有机动车还有行人，所以需要我们减速慢行。答案选择 A 和 C。 Pour parcourir les derniers kilomètres malgré la fatigue, cette conductrice ferait mieux d'ouvrir les fenêtres. Réponse A.
De monter le son de la radio. Réponse B. De faire une pause. Réponse C. De rouler plus lentement. Réponse D. 27题，尽管疲劳了，但为了完成最后一段路程，我们最好应该怎么做呢？ A. 打开车窗 B. 加大广播音量 C. 休息一下吧 D. 慢点开呀。选项看懂了，答案也就出来喽。即使最后一段路程再短，如果累了，我们也应该休息，这才是最佳行为。很典型的题目哦。答案选择 C， 休息一下吧。Dans cette situation, dépasser est interdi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Dangereux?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8题，在这种情况下，超车是被禁止的吗？中间是虚线，也没有禁止超车的牌子，所以题一问被禁止，我们应该选择 B No， 没有禁止，这里可以超车。题二问危险吗？这个选择 C， 是的，危险还是有理由的。左侧车道上停着的那个车闪着左灯，很显然他想开出来了。如果这个时候我们超车，左侧的红车还进入主道，那我们就有面面相撞的危险喽。那这道题我们选择 B 和 C。 Lors d'un aquaplanage, le pneu perd totalement l'adhérence. Réponse A. Le pneu perd partiellement l'adhérence. Réponse B. 29题，因为路湿车子打滑，那么轮胎呢是完全失去抓地力还是部分失去抓地力呢？选择 A 选项。两个选项区别就是问完全还是部分。那我们要记住喽，是轮胎会完全的失去抓地力的。轮胎就那么大，转着圈的接触地面，没有办法挑选这块轮胎打滑，那块不打滑呀，所以选择 A totalement， 完全失去抓地力。Je choisis de ralentir. Réponse A. De maintenir l'allure. Réponse B. D'accélérer. Réponse C. 30题，这里是乡下路，双向两条道，限速每小时80公里。我们的仪表盘上显示的速度正合适，但后面跟上来一辆红车，很显然它的速度很快，超过限速，同时和我们的距离太近。如果选择 A 选项，我们减速，那么有追尾的风险。C 呢，加速，我们已经开到限速了，不可以再加速哦，所以只能选择 B 选项，保持速度。后面的车愿意违规超速超车，那是他的事情，我们管好自己的车子就好。这道题选择 B， 保持速度哦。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